那遇到这种带偏心轮的搭配组合，又该如何安装？同样只需4步，一条视频教会你。如果使用快装连接杆，直接安装更省时省力。即调整偏心轮，拧至平级柜面，连接杆就安装好了。可提前调整偏心轮开口方向，方便后续嵌合。第4步，转动偏心轮，锁紧连接杆，柜板就安装好了。角度看，这样是不是更清晰？如需拆分柜板，只需转动偏心轮即可。